大家好，今天我来到了知府区烟台知府这边有一个朝阳街，先来这儿逛一逛。朝阳街这都是100年以上的古建筑都不是新修的。那顺便再带大家讲一讲中国的这些古建保护的这个话题。这楼都是过去有年头的不是新修的，基本上都是保留着那种文艺复兴式的那种风格看看，据说还有哥特式的风格。这里边是卖鞋的，有服装店，有卖吃的，有咖啡厅。这个楼叫南洋大药房旧址，看上面写的德顺兴，这是在1934年建的，叫宝石造钟厂的旧址它是一个平顶的砖木结构，看到了吧？现在正在卖一些服装的，变成一个服装店了。这儿有一堆葡萄吧？这是，烟台这边比较出名的是什么？栖霞的苹果和莱阳的梨，当然了，葡萄也非常的有名，葡萄酒。还有什么比较出名烟台这边是最大的一个大樱桃产地和草莓的主产区这个建筑叫五洲大药房，都是卖药的地方，是始建于1919年。它是这种2层回字形的合院式建筑，这里边还有一个小院呢。我刚才往里看的话，可以看到这有好多小姐姐打扮的挺好看的。这个地方是一个银号的旧址银行过去叫福顺德，始建于1930年。这个建筑是一种折中主义的建筑风格，具体什么叫折中主义我暂时也不知道。你看这周围全是这种建筑。这是老电报局街。现在这边的建筑有的年头比较长了嘛，容易出现一些腐蚀风化这种情况。这条街并不长大约也就400-500米的样子。哇，这楼你看整面一面墙都是涂鸦。再往前走就是张裕干红葡萄酒，这是烟台本地的一个100年历史的品牌，它的一个品鉴处然后就快出去了。到这个出口这儿有一个叫克利顿这个饭店是始建于1910年，这也是特别有名的。孙中山在1912年在这个酒店下榻过，但都是这种砖木结构，还挺好看的，是吧？好了，已经出来了，然后再往右手走吧，就到那个海边了。然后在这左手边这个楼，你看相当老了，你看这个窗户门框都是过去的那种木质的，没有经过翻修的。这边还有很多类似的这种100年建筑。这个朝阳街址这一条街上，这个100年建筑是非常集中的。我出了朝阳街再往右手走，烟台感觉没有那么的潮湿，不像在南方夏天的话都是满身是汗，然后潮气特别大。今天这个海浪没有那么大，风平浪静远处看有几个岛屿，是烟台崆峒岛风景区，那边就是洋马岛，我在那边看不见，可能现在那个洋马岛我去过了，好多人在这乘凉。然后再往那边看就是最高的那个楼市区里边的叫世贸海湾1号。那个远处那个叫烟台山的灯塔，也是烟台的一个著名的标志建筑烟台山。这个烟台这边夏天好滑呀，好滑呀。这儿有很多的苔藓。这一片高楼之下就是这个海滨广场了。哇，海面还是非常清澈的，看到了吗？非常清澈没有什么污染。当然了，你别说又跟哪儿比跟海口三亚比起来，那肯定比不过的。海边还是超级干净的，这里和大连是完全不同的一种感觉。大连是日式俄式建筑特别多，而烟台呢欧式的洋房多，这和近代史有关系。下一期呢我将做一期大连和烟台全方位的比较和感受，看一看哪个城市更适合居住和养老。看着那些老建筑吧，小叔在这里又要有感而发了，谈一谈我前几天的一个经历，就是我认识了一个
海外的华人，他在德国，他跟我讲了这么一件事儿。他说：“你知道德累斯顿，德国的德累斯顿有一个圣母教堂，非常出名。在二战时期，这个教堂是被炸弹炸得几乎是平了，然后废墟上有很多的碎砖头。那么德国人居然把这些废墟的砖头一个一个的编号，然后用现代的电脑 3D 技术重新给它构造了。它那里边有缺了的砖头呢，用新的给补起来了，最大的利用了每一块废墟上的旧东西、旧物件，重新建造起来了。新的砖头是白的，老的呢还是黑的。但你看到那个教堂可能跟以前不一样，有点有黑有白，但是挺佩服他们打心里边。为什么我们的国家不能够这样呢？其实很多的老的建筑文化是我们这个民族的根所在啊，对吧？为什么很多地方要推掉它，要搞千篇一律的高楼大厦？这些高楼现代化的玻璃房能代表什么呢？当时说的时候挺激动的，他说德国你看似挺傻的是吧？这种举动莫名之中给人一种感动。很多在国外，尤其是在欧洲，我们都能够看到有一些古老的街景，几十年、上百年都不带变化的。但是很多的华人、中国人呢，出国几年以后，再回到他的城市，回来就不认得了，小时候那种痕迹全都看不到了，是一种全新的，有一种莫名的熟悉感，是吧？儿时的那种回忆都不存在了。当然，现在人民生活的水平提高了，这个不容否定，但是不在于一定要把那些旧的东西给拆掉，拆完重建，建完再拆，是吧？搞得面目全非。说到老建筑的损失，我觉得最大一个损失就是北京的过去的那个城墙，在上个世纪50年代的时候被拆除，拆了10几年，据说啊，现在仅保留了崇文门的一段残垣断壁，可能长春街也有。这是非常遗憾，人类的遗憾。如果这个城墙能保留到现在，它的这个文化价值、历史的这个意义将甩西安好几条街，是吧？所以说吧，我在想，就是说左比右要更可怕。我指的是国际意义上的这个左和右啊，左比右更可怕，因为左它总能找出一个很冠冕堂皇或政治正确的理由，就是我要把旧的东西破坏掉，我要进行一个新的革新。旧的东西有可能会代表着一种负能量、阴暗面，因为它很古老、很破败，对吧？幸好吧，就是说我们现在越来越觉察到这种旧的东西是我们的文化之根所在，我们越来越有这种想法去保护它，去传承它，这样我觉得是一个好事儿，就是不要都把它给拆掉。你要说拆的话，怎么我们家没有被拆啊，是吧？盖的那楼我天天盼拆迁呢，我们也没盼着。行吧，今天就聊这么多，有感而发，在烟台。你看啊，后边这个是一个手 ，OK， OK。这儿的工人正在给这些古建筑翻修呢，把这个窗框啊重新再粉刷一下哈，加入这种仿古的窗框，红色的，感觉焕然一新了。看这底下还在铺砖呢啊，这一直在修补补，好像我去年看到有别人拍视频就是这样的。这些古建筑啊，时间长了以后啊，年久失修，都会受到一些破坏。那正在上面抹腻子呢。